安。早上好。反正那时候多少8点左右，觉得还蛮凉的，应该想说今天可以开久一点。啊，怎么突然又开始热了？OK。突然就开始热了，现在温度来到了32度。哎，好久没来看你直播，今天难得有空来看，哇，谢谢你哦，谢谢你愿意抽空来看我，谢谢你愿意抽空看我。我会都待在这边待到80级的呢。待到55等还差不多，怎么可能？稳攻跟超法要练呢，怎么可能55等？想太多了吧？这几天闷了，没办法，这几天是那个端午节过后了，所以开始要变热了，没办法。应该说开始要变得更热了。欸，小牛，你的电脑是什么啊？是苹果吗？因为看你的视窗好像不太一样。苹果哦。因为其实小鱼之前也是苹果电脑嘛，然后我们那时候其实都挑很多游戏，但是我们挑游戏前先看一下，这是源哪个平台，那个主机，然后看到是不支援苹果的那个游戏，我们就是先加愿望清单没有买，直到他之后换了电脑之后就可以大玩特玩。
其实我还没吃早餐诶、欸。其实我没有早餐吃诶、欸，可能这样讲。其实我还没有早餐吃诶、欸。很旧款了，对啊，其实该换了，该换了，算了吧。这么巧，我也还没有。哇，你是可以叫外送的吧？啊，我是没有叫外送的。说不出爱，别说话，是一点喜欢。外送都吃腻了，卖家，开家，啊，不吃别吃。混淆，冰冻，风润。你家太家，考虑昨天的粽子，哎、欸，我不知道放哪边的，不知道被我家人丢到哪去了。来唱歌吧。人最好笑是那谁，佩佩他妹说什么？一点点早餐钱，好了啦，阿七，你，那、啊、你有没有吃？啊，今天给我钱之前，请先确认你们有没有吃过早午餐啊？没吃过的，给我把这笔钱拿去吃。感谢阿七的超级留言。哎、欸、靠哟！哎、欸，我想把这音效改成那鬼在哈气的声音哎。那时候其实就想说，闪光已经没有在抓了，这样子还有没有用？我最近又要玩抓鬼，改成抓鬼音效好了。哦，鬼魂事件，鬼魂事件，哈哈，我还是把揪那个小鱼跟揪口那剪出来就好了，哈哈，我啦，感觉很好玩，玩你个头啦，玩。现在好可怕，对，到时候抓鬼就一大堆超级留言出现。哎、欸，他哈我没有啊，我感谢超级留言，这样。没办法。好可怕！我也来一点点早餐钱，钱好，谢谢棉被包包、哦、棉被猫的超级留言，早餐钱哦，要吃什么啊？你们这么宠我，我等一下要开台出去买了哦。错字哭啊，没事啊，我可以帮你回收你的超级留言哦，把你超级留言回收掉。我最近看到官旁的好友，新盘啊，陆续都毕业了，就看到好多新的搭那个衣服怎么搭。没办法，好可怕，怎样我？因为我刚刚讲到哪里啊？对，佩佩他妹说，哎、欸，你之前那个谁，我的声音很好听之类的。我说好，就趁他还在睡觉不在的时候赶快唱，懂吗？敢都给我在，都给我在我开台的时候偷唱，击败人。我已经习惯打坐字了，我也习惯了，真是懒得改。想说，将错就错啊！有时候真的是看得懂就好，不要太讲究。
反正想挑我抽字就一起挑嘛，对不对？伤得太伤。哦，这些人为什么蜡烛都不存？通通丢给我。叶音早安，你没听到？我也没听到啊。听到什么？哦，我也没听到他们唱歌啊。每次看到开台开一开，结果 DC 就在那边会荧光棒的。我就说干好啊，都趁我开台或是我不在的时候唱啊。说啊，你又不在，嗨，小月早安。本夜嘛、啊，谢谢你的超级留言啊，谢谢你的爱心。林夜，我不知道那些加我的到底有没有在看我的台，因为社群加了一些之后，只是跟他们讲说以后都来看我的台哦。有啦，那个谁写写啊，跟一个叫做好忘记名字了，好糗，有两个是加了之后才开始看台的。早安，话说 DC 的新功能就不用在外开聊天频道语音了。对啊，我是昨天才知道的。这频道里面有个文字频道，这样真的就不用担心说什么你们在那个什么什么闲置区里面就找不到语音频道。我说哦，这功能好棒哦。他在想说啊怎么办啊，这边要贴哪里，可恶。那、啊、你什么时候要讲话啊，利恩？全世界在等你讲话哎、欸！不要给我说什么讲过了之类的，那讲过就可以继续再讲，对不对？老在那边给我，那边不讲话哦、喔。等你生日吧，我今天生日欸，欸好巧，今天我生日欸，不然为什么我一直跟那个谁子瑶拿那个生日快乐歌，对不对？这么突然的吗？对啊，今天想生日就生日，咋毁啦？你那你要不要讲话嘛？你要不要唱个生日快乐歌给我听？
刚才给我播谁的生日快乐歌来听的哦，我就生气哦。下次看到利恩开麦想出，不是啊，那时候我们就讲了吗？那时候他们在一个语音群，就看到楼上的利恩是麦一打开，然后结果他们那个语音群全部转移阵地冲上去，就为了听利恩的那个金口啊，想听他微笑过后啊，偷笑过后的那个那啥的声音。我听到利恩开麦，马上冲上去，太想听了吧？我说什么看到那个教主开视讯，马上冲上去。觉得他没说话，对啊。坏人，我觉得礼拜六了，哎，时间过好快。看，生日又到了。好快，明天要投胎了。对啊，潘潘早安。小龙早，早安。啊，我们还有半小时可以练，就换游戏。没有，昨天关了泰拉瑞亚之后，觉得啊意犹未尽，好想再继续玩，而不行。好累哦，累了，想睡觉了。完就伺服器开着去睡觉了。啊啊！之后伺服器不能随便乱开，因为会有那个蔓延问题。喉咙痛爆，但还好快塞没事。嗯，好，辛苦了，辛苦了。伤得太傻，看一下歌词哦。说散就散吗？那首歌，去听妹子的声音啦、啊，听我的干嘛？啊，你搞不好是女的啊！你演男的演那么久，我就好奇嘛。很多妹子都会说自己是男生之类的啊，然后当真的听到是汉子的声音，马上把它挂掉，就跟我之前的遭遇一样。然后跟他讲说，哈，我是男生欸，就那对方那个男生就觉得我在骗，在说话，然后就听到我的声音就，哎呦，那那时候开男角都被说是男生了，都被说是女生了，那我以后就玩女角就好。
说不出爱，别说谎。哎呀，说不上爱，别说谎，有一点喜欢。说不上恨，别纠缠，别装作感叹，就当作我太麻烦。啦啦啦，忘了。就当作我太麻烦，不让不停让自己受伤。告诉我自己，感情就是这样。哦，这首我好陌生哦，都是用听的，没有在看歌词。我也到游戏里面都会性别错乱，没有。我突然想到，难怪他们以前会觉得我是女生。我拜托，我以前在玩线上游戏都被当 gay。因为早期就是那时候不知道为什么我会讲人家，人家就不喜欢呗、欸，用打字的啦，就是打个人家就不喜欢啊。然后说什么知道我是男生的时候，就觉得说啊，干是 gay 哦，然后就开始慢慢把人家这个字戒掉。然后那时候是高中喜欢打吧。现在想想啊，难怪会被当女生。翻番茄是番茄子，好吗？你可以叫它番茄，可以叫它番茄子，也可以叫它茄子。从一个蔬果类变成一个蔬菜啊，番茄被打就变茄子了啊，淤青。那个，我们新北市长不是侯友宜吗？对不对？那个住台湾的朋友们，番番茄说不要籽，那茄子籽啊？没有，之前遇到一个男生，他一直说他自己是女生，然后就一大堆人逼他开麦嘛，然后他就坚持不要，我还帮他讲话，说人家不喜欢就不要了啦。然后他竟然说那些人谈那个要逼他开麦，那些人竟然就说哦，你们在两个干脆在一起算了什么之类的。然后之后他就在玩过程，大概过了在一个礼拜吧，就玩的过程中，他觉得我很好，我好像信得过之后，他说他用打字说，哎，繁星。你想听我声音吗？我说好啊，好啊，好啊，因为那时候在玩 CSO， 其实那时候其实并不多人有麦克风，那时候的年代啊，十几年前了，有麦克风的不多。然后那时候他讲话就是啊，有听到我的声音吗？就是这样子哦，是这样子哦。我说哦，有啊，有啊，有啊。我说哦，所以是男生哦。他说。没有啦，人家是女生啦。我想说，看这声音超那个的，超谁唾液？没有，他就是声音就是这样子。然后我说，哦，好，我再帮你去跟他们说一下。对，我就说，好啦，她是女生啦，不要逼她了，我已经听过她的声音了，这样子。后来他们就说我们不公平，繁星都听到了，我们却没听到，然后就开始又在攻击她，最后她还是开麦了。但他开麦那时候很受伤，是，一半人就是觉得他就是，男扮女，啊，一半就是相信他是女的这样子，因为每个人声线不一样，有些女生声音比较哑，那就是不要再去讲什么其他人，他想要怎样的就给他去嘛，你就不要去戳破人家或者是去攻击人家，他想要学尾音吧，我就想说，好像边缘人。因为之前听边缘人在用尾音讲话的时候，每次都让我想到这件事情。啊，就像我们边缘人每次学尾音的时候，其实他很想要被肯定。啊，就算他尾音不像，他也想要被肯定，是说，哇，边缘人你的尾音好棒，好像哦，这样子。对，他这样子会更积极努力的去学一些尾音，啊，来那个让你们快乐，让你们 happy。
我声音每次都被说是男的，所以你是女的哦、喔？不是，小龙这个名字怎么看都像是男生呢、啊？对不起，有点 ID 歧视，但是 ID 刻板印象。你如果是那个榕树下的榕，或是草字头的榕，那个还比较像女生的 ID 啊。攻击别人声音真的很伤，像我就被攻击啊。我是那时候 CSO 结束后的一两年之后跑去玩魔兽世界啊，啊，所以才爆发说那时候有个很喜欢，那时候也跟我姐讲啊，我姐那时候在我观台的时候，就是前几天嘛，不是也是有在聊魔兽世界的东西，然后我姐就说，啊，你说那个谁攻击你是谁谁谁谁谁，我就，啊，就之前有一个团，那个团的真的是，深绿色的团长。他就很喜欢攻击大陆玩家还是什么的，啊，明明大陆玩家就也有好的，他不管三七二十，啊，只要不顺他的意的，全都不骂。然后再来就是那个团就问题很多，然后他就离开那个团之后，那时候就是在出团嘛，我不是说过那个那时候在帮我解那个接位置。然后我就位置过去之后，有人说什么“声难听，闭嘴啦！”什么整团都是你的声音，我就说：“哇靠！”我也才回报一下，欸，一半的一半的这样而已，才讲一半一半就觉得很吵，你知道吗？在情敌的耳中啊，你讲什么东西都是噪音，对不对？就像今天你讨厌一个人啊，讨厌你同学、你同事，他讲个安安你好啊，你需要帮忙吗？都觉得是骚扰，对吧？番茄。那讲个欸教主，我说啊，我被骚扰了，这样子，我哪有我是这样的人吗？还有什么？我怎么会是这样的人？你误会我了、欸。教主给你看个东西哦，等我一下。好扯哦，你明明声音那么好听，请问这是？我那时候就是因为这句话啊，这句话就想说好啊，那我就干脆不开麦啦。然后应该说那时候不开麦，就果断就是对耳麦这东西就很无感，就是单纯买耳机。只是之前在玩魔兽世界之前，就其实玩 CSO 的时候，那时候也有几个，那时候因为在玩团练嘛，然后用麦克风又比较好那个方便，不然打字好累、喔。那时候在玩僵尸模式，那时候其实我真的是，当时真的僵尸模式玩的还蛮强的人，后面就算了啦，后面都已经啊后浪推前浪了。然后我们那个团长又也是很偏激的人，他就觉得僵尸模式是邪教，然后说什么不准他的团员玩僵尸模式，但我们还是偷偷去玩啊。因为我发现僵尸模式比较过瘾，至少你死掉之后还能做事情啊。一般对战不行啊，一般对战死掉只能看那个队友的画面。那再来就是，然后那时候蛮多妹子也喜欢僵尸模式的，所以每次都喜欢跑来找我。然后我们那个团长就是又很眼红，因为那时候我说过吧，那个团长其实在对外宣称她是女的，欸，然后又常常那个那时候那个即时通都是贴一个正面的照片，啊，我就晕船了嘛，我就很晕她。然后她说不准我们玩僵尸模式的时候，我就说好不玩了。然后她都喜欢打说你确定哦，那个打个笑脸，所以我才会很讨厌人家打字后面加笑脸，那是之后的事情。啊，结果我就是想，有人揪我说不要啦，团长说他不喜欢。我想说，为了他，我就是不玩僵尸模式了。我说干嘛理他啊？然后就有个妹子就突然开麦，就说干嘛理他？然后就是理他干嘛？那后来真的想想，那个开麦的妹子真的比团长好看太多。我只是当时晕船下不了船而已，好后悔哦。不过最后他感觉我跟他也是不合啊，因为白白应该说他当时也对我有好感。但是碍于就是已经晕船，你知道吗？就是已经陷下去了，出不来了。那出不来会怎样？出不来就是，就是
在我眼中，任何正妹都感觉是一只草而已。然后直到之后有个什么，就是他什么身体出状况，我就想说下去去找他。然后见到本人说：“哇，怎么那么漂亮？”因为他那时候失恋，很受伤，做了一些傻事，嘿。然后我就说：“好啦，没事啦，什么之类的。”然后那时候隐约感受到他很想贴着我，因为碍于我当时就是很专情，也不是说最近不专情了，就是当时晕得太专情了，导致我错过了他。但是其实还好，我错过他，毕竟我真的在一起，我觉得我们也是大概几天就分手了，几天哦，是几天哦。原因就是他很喜欢跑一些不好的场所，然后就是街市只是他抒发压力的那个地方，就偶尔玩玩僵尸模式抒发一下，然后，后来想想，我好像在那时候在西街十号，好蛮多女生喜欢的呢。哇，我是网红吧？当时会寻短，感觉会被请了。不是，他会寻短是因为对方是用完就丢。然后后来我也说了，有些都宣称自己是女生的，就像这个就我讲的一个女生，她在外宣称也是宣称她是女的，就有一次看到她跟团长突然就是两个人锁在一个房间里面，我们大家就很好奇说他们两个在干嘛，然后后来那个女生就跟我说：“哎，繁星。”我说：“哈，你还喜欢团长哦？”我说：“对啊，还很喜欢啊。”那如果他是男生的话，你还会喜欢他吗？他说不是吧，他就说，我就说，他就说他是啦，因为他刚才跟我语音通话。我说哇靠，那时候追他追个七个月八个月，从来不开麦的，那突然为了这个妹子开麦，然后开麦完之后，他们就是宣称说打算在一起之类的，那声音就很两派嘛，就是有一派的都已经知道说我喜欢团长很久了，就搞这一出，就对方是人妖，然后我很受伤嘛，然后团长就开始百般刁难我，原因就是因为那个妹子跟我当时是很好，然后他希望就是那个妹子就好好留在团长身边嘛，他就各种刁难我啊，找我 PK 啊，羞辱我之类的啊，可能我射死他，比如说好，我们打十场嘛。然后我射死他，我就去找下一个人继续杀嘛。啊，他射死我之后咧，他是不找下一个人，他就单纯在我尸体上一直狂喷气，然后就打说不是很秋什么之类的，就是各种刁那个啊，挑衅还是什么的。他就不想要，就是那时候玩的就很心情很不爽，然后就想说好啦，那我就不团练了。他说不行哦，什么每个礼拜都要团练一次的东西，怎么可以因为你的什么勾？就跳过了咧。然后后来就是找各种理由让我退团。那我一退了之后，也是有几个人看不惯，就也跟着退了。有些是跟着我，有些是不爽那个很久了，就去找其他的军团那边加。直接三 game。那时候没有三游戏，也是因为。里面也认识到很多朋友啊。先撇除说，是因为同工会，是因为那时候玩久了都知道彼此喜欢玩什么游戏，然后都会玩那个模式，然后一玩就玩个两三小时以上。后来就是换游戏去玩那个啊，那个《梦幻龙族传说》哦，那时候我也是玩得很开心耶。之后虽然前几年有出那个就是重制版，可是那时候
风格完全变好多、喔。当时是打怪练功的游戏，之后变成守塔练功的游戏，就很奇怪，就是摆建筑物防御塔，然后角色就挂在里面，就是反正怪会掉那个强化的材料，那我们就去挂机就好了。后来就是我大概玩了一个月后，然后突然那个妹子就跟我说繁星，我说怎么了？那个你最近在玩什么？带我玩吧。我说怎么你不玩 CSO 了？我说对啊。然后他说团长很烦，然后烦到后面是因为，大概玩了三天之后，团长突然跑来密我，他把我那个黑名单解除掉，然后跑来密我，他说繁星，我说哈。你要再跟那个妹子联络吗？他说有啊，最近。他说，他说什么？他是男生，不要跟他太好，还是什么的。然后问我说要不要回去帮他管？我都讲过了吧？问他回去要不要帮他管那个工会军团？我说现在在玩游戏耶，没有空。他说那有空再回来，帮你加回来之类的。然后那时候，其实有跟随我的人有帮我创一个团，可是我说我不喜欢当那个带头的，我没有必要。所以那时候那个工会300多人吧，然后有五六十个人会，然后有40几个加那个就是加那个工会，我想说反正就随便创个工会一起玩在一起没差。爱呆鱼，错过的呆鱼，结果我那时候就说。我就问那个妹子说：“你跟团长吵架、喔？”我说：“你怎么知道？”我说：“他跑来敲我。”他说：“那他讲的话你都别信，反正他应该是他是说准备要跟他分手了。”那时候才在一起好像两个月吧，就是哦对对，差不多两个月。结果那时候我就想说，反正只是交朋友而已，又没有说要在一起。干嘛要在意那个对方是男生女生吗？对吧？就像今天莉恩是女生，你们会还会跟她当朋友吗？还是会啊？对不对？今天番茄就算她性向真的发现说她是喜欢男生，你们会拒绝她吗？我是说拒绝跟她当朋友吗？对不对？不会啊。但如果她说要跟我告白，我会拒绝啦。因为我是支持同性婚姻，但是我不是喜欢棒棒。那今天就是，就那时候又玩在一起，我就说，我接时候载好了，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再回去玩那个僵尸模式？他说他已经把那个移除掉，不想再玩。他说太难过了。后来我就回去管那个嘛，管团的时候，他就直接。我那时候刚进去的时候，那时候就一批新人，然后一批新人那时候就很像有开语音，那开语音他就说：“来，这个是繁星，是之前那个副团长还是什么之类的，大家打声招呼啊，还是什么的。”然后那时候就是又开始每个礼拜的那个嘛团练还是怎样的，然后后面团练的规则很北七耶。后面团练规则一些设定到一些很夸张的东西，就比如说你我们起始不是一开始都800块嘛，每回合如果你赢的话钱就多一点，你杀人是钱还会再加，就不是他设定开什么设定一开始钱就是最大，然后一直在就是又是那种很小的包厢，然后是狂丢拔蜡，我说靠腰这在团练什么东西啊。后来我们就是开始用枪在对射的时候，我只是不小心被他射死，就他们又要开麦说什么之前不是很强，我说哇，叫我回来管台，结果又来羞辱我，然后就当天马上再退。他问我说怎么了，为什么要退团，然后打笑脸，我就没有完全没有理他。你反打对好吗？然后后来就回去玩梦幻龙族传说嘛。后来有一天他突然敲我，就是他妹敲我说，
那个你不要再跟我哥太好了。”我说：“你哥谁？”然后就讲他的那个游戏 ID。他说：“对啊，他我哥。”我想说是妹妹假，应该是说他假装是第二个人格，说有妹妹这件事情，还是他是真的有妹妹？然后大家说都在用他的照片，他真的受够了，很烦。我说好啦，辛苦你有这个哥哥了。然后从此之后就是，就人间消失，人间蒸发了。这个笑脸吗？不是，是这个笑脸。可怜的妹妹，对啊，所以那时候是所很多男生是喜欢她，妹不是喜欢她这样。网路很多诈骗啊，各位小心啊！不会对方一开始摆明就说啊，我就是怎样怎样的人啊，见面我们一定会牵到手、接到吻什么之类的哦，不要吧，第一次见面。嗨，你怎么这时候醒来？欸，你在台中了是不是？你在路上，好。有两个都男的，对啊，那时候就讲了，我之前喜欢的人是男的，结果男生公布他自己实际的身份之后，是喜欢上一个另外一个男的，然后那个反正就是我喜欢男生，哪一个男生喜欢我，就那两个男生就互相在一起之后，然后发现对方是男生之后就分开了。当时的故事是这样子啊，我真的觉得我当时怎么可以碰到这种比八点档还劲爆的事情。没办法，好可怕。游戏很常遇到，没有，你要想一下，哎，这是十几年前的故事，哎，这是14年前的故事，哎，封印账号有改，叫你分改数要给你的抓去练。不是啊，如果一等的话，我在这边练屁啊，我都离不开。嗨，黑糖，不是离不开啦，这边一等呢，我一等拿来练什么？如果是一等的话，我练什么？中弹。所以黑糖，你看到我的伤口了没？你那时候不是说为，脸上有刀为什么？玩暖单机游戏啊？不是啊，总会有一些广告还是怎样，会让你觉得说哦，游戏有兴趣之类的。那请问阿七之前玩光遇的话，是你自己玩还是跟别人玩？啊，那如果跟别人玩的话，那请问那个人还要跟你继续玩吗？没办法，好可怕。我也是别人叫我才跟着玩啊。我是看了台才下载光遇的啊。那对啊，那有人叫你玩吗？对不对？前期都自己跑，后面就变成
白痴哦、喔，人家是脸颊刀伤啊，我是哪里？我是眼睛哎、欸。我在想，如果我真的是眼皮上长了那个囊肿的话，我会怎么办？我会真的眼睛张不开吗？就是，如果它真的那么大包，我应该也是闭着眼睛闭很久吧，闭了快半年，半个月。然后切除手术，结果他是横着切，帮我切双眼。我刚想说，可能医生可能要求，请问你的刀要直的切还是横的切？我说我要直的切。结果我一切完就是上面剩的，我一直在玩。其实我之前也是啊，应该说也是看游戏啦。有兴趣的游戏当然会玩到最后啊，但是绝大多数玩游戏玩到最后的都只剩下我。我也不好说啦，因为当时比如说在玩那个之前我们有玩那个魔力师傅嘛，跟去年的那个对啊那个永恒初心用魔力宝贝，那时候就是我团团还有喵哈跟他朋友，对，然后玩到最后的其实就是剩下喵哈了，我应该算是倒数第二个没玩的啦，因为那时候已经那时候就是限定三开嘛，啊，有些人就喜欢开三只角色，那你看我现在开三只角色，跟人家撞三只角色，势必有一个人就是读不满嘛，就是有一个人会落单练不了功，这就很尴尬了啊。但是他也这样子也比较好啦，不然你自己都五开的话，自己都五开的话啊，这个游戏就失去交朋友的那个感觉了啊。每次都五个人出去，五个人出去，五个人出去。这种故事，东西。玩第五人格哦，别玩了啦，删掉那款游戏啦。五开很忙欸，不会啊，你五开全都弓箭手的话就不会忙了。我到现在还是有点小后悔，为什么要练法师跟格斗士？虽然五个两三只弓箭手真的很无聊，但是就是很轻松，已经跟光宇一样在玩那个养老游戏了。五开真的是有点自己找自己麻烦，不，法师啦，就是法师要练技能才会强嘛，阿格斗要练技能才能升正职。环境越来越差了，不是环境问题，是第五人格是抄袭游戏，他有些游戏会致敬嘛，会想说就是。仿造一些些，可能说好像魔力宝贝是仿造什么，是回合制游戏吗？但他那些怪物什么东西都独立做的啊，第五人格也是啦，但是你想一下哦，第五人格 skin 然后什么胜利选的姿势动作是不是全都是抄来的？你跑去玩 DVD 啦，那就好啊，像你很棒，你超棒，给你一个赞，超级棒。现在来不及用笔的，来给你一个棒。人家不是说他有几个人格吗？第一个人格是什么？第二个人格是什么？第三个人格是什么？第四个人格是什么？然后第五人格是废物，是讲明的没有啊？新入股差很多，好不好？欸，你玩过新入股吗？那种农场类游戏都是啊，不是，你想一下新入股是什么？你有在那个牧场物语玩过打怪成分那么严重的游戏吗？对不对？我真的我要对新入股那个平反一下，因为我之前真的有听人家讲说是平反。然后总不是平板吗？
而且你要想一下，新入股它是一个人工作室，你现在在新入股，我在等新入股的那个续作出来，它是开那个餐车咖啡厅的，开那个那什么咖啡厅，但是它是那个在车子里面做咖啡厅的那种，好想玩哦。哦，还有最近不是有那个吗？来自深渊的那个 Steam 游戏，叫什么双重什么黑暗哦？那个应该到时候也买来玩吧。没有，这时候抄袭、致敬跟借鉴就是很难讲，你知道吗？抄袭就是摆明就是你就是知识都不想，造型也不想，那就直接拿出来画。然后借鉴这个东西就是人家俗称的仿画啦，就是他可能模仿你的画风，但是是说借鉴，这个就是比较好听一点的，就是看对方原作的心里怎么想。那抄袭借鉴模，哎，好，刚刚讲什么？我刚刚还要讲什么？抄袭、借鉴跟致敬哦，致敬这个东西就是，可能你很喜欢这游戏的内容，他可能就把一部分的东西拿出来，类似彩蛋还是什么的，但是是一部分。有吗？像我那时候也可能很喜欢，在画画的过程中很喜欢某个人的眼睛画法，但是我就只有眼睛画法是跟他学的，可能就是。借鉴他啊，致敬他啊，对啊，就不会整体都跟他的画风一模一样，因为一张图好了，你全部都喜欢一定会有，但是一张图里面你全部不喜欢，但只喜欢一个东西也会有啊，对不对？好，就算这个实况组好了啊，繁星好了，你可能不喜欢他整天那边干来干去、靠来靠去的啊，脏话一大堆、屁啦、晒啦，总之一大堆，对不对？但你还是有喜欢他的一点啊，对不对？最近看到一个是新入股的后座，的后座以参考《哈利波特》魔法世界做的游戏，有啊，有一款啊，不是，就是它的风，它的背景，嗯，它的风格就是《哈利波特》的那个吗？就那款我有看到啊，我那款本来想说我要玩嘛，因为我其实对《哈利波特》我不是很忠实的粉丝，只能说应该收了不少，多少？但是英文，他长大了还二三二四，你太慢回我了吧？那可以再高一点吗？你可以练到三五三六再给我吗？太难了。我觉得其实练宠物也不好练呢，你还是要跑以前去的地方啊，你还是要去雪山去那个哪里神木外面练。没办法，好可怕。好啦，我们准备换游戏了，已经练一个小时了。欸，其实还没欸，可是我卡时这边已经掉一个小时了。问题，我觉得采用相同类型的游戏不算太糟，毕竟是有人认识这个游戏。对啊，重点就是要有特色啊。像你今天做一款游戏，你不可能全部都是哦，我喜欢它，我觉得哪边好一点，应该要。一模一样的游戏，只是你微调了一些些东西，你懂吗？像今天玩魔力宝贝好了啊，来来来来来，这就要提到关于私服这个东西了。你们觉得私人伺服器这东西适不适合拿来实况啊，还是什么的？你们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说还好吧，就只是个游戏而已。那你要想哦，今天一个实况组在玩私人伺服器的时候。会对那个私人伺服器带来多大的收益吗？今天他们没找我工商，对不对啊？我只是玩自己开心，玩喜欢的。但是总有会有一些跟着我一起玩的粉丝，可能在那个游戏那个私人伺服器上啊，会投入一些可能买币啊，就是买虚拟货币，或是用台币买宠物这样子，导致说就是你看正式伺服器收不到那一笔钱。但私人伺服器就是抢了他的营收。好，今天讲白一点，今天我可能跟那个番茄在玩私服好了，
可是我拿来实况，然后但是番茄很想要里面的一个宠物，但是那个宠物我们前期来说那个游戏币不够嘛，游戏币不够怎么办？就用台币。那如果他用那个台币买的话，你看哦，他如果好1000块台币花在那个私人伺服器上，那这样正式服的那个官方还是什么的话，他是不是收不到那1000块？买啦，都会买。那再来就是这个问题，就是你看，其实这游戏没有，我没有接工商啊，他也没有给我什么东西，我其实也没有必要就是要为了这个私人伺服器去推广，因为可能有爱啦啊，我也不知道。但是你看好，今天可能这个魔力宝贝嘛，刚刚我不是每次都手动点嘛，画面就是停很久还是什么？因为我有两个，我还有两个视窗要点技能。那今天他觉得说这样点太麻烦了，不然来个自动战斗系统好了，对不对？这就是有变还是怎样？但是整体还是魔力宝贝，他只是多了自动战斗这个懒人系统。那再来可能就自动练功或是自动遇怪还是什么，就开始变得都是帮助现代人的那种没有时间但想玩游戏的心情。对啊，其实我那时候玩过师傅，我觉得他的体质不错，就是毕竟魔力宝贝其实已经日本停止营运了，是台湾这边买下来的嘛。然后有些台湾玩家觉得说哪边可以变得怎样，其实更舒服更好玩，可是就导致说会变成说太方便，然后太方便太好练，就一定要想出一些留住人的一些活动跟系统。所以他们推出了有每日任务嘛，其实这我那时候也说每日任务蛮照顾到新手的，是他每日任务今天可能会推出等级低的装备要你去做，还有些人是专门去卖这些装备的。所以很多像我们那时候刚玩的时候还买得到等级很低的料理装备跟工具都买得到。那再来是你看他其实整体还是魔力宝贝，他只是变了很多很多东西。对，因为可能就是其实会架设师傅当然可能是要赚钱啊，但你会无缘无故去加师傅吗？一定是对魔力有爱啊，或是喜欢玩魔力的人才会去加师傅。然后他里面那些程式作业跟每日那些都做得很好，而且我讲啊，其实为什么这个魔力宝贝只能三开，重点一它是免费游戏，它不用买点卡。那二我讲了，就是今天如果你一关免费游戏，你可以无限开的话，那其实伺服器会更难进。怎么说？你看哦，这个注册一个账号不用钱，游玩时候不用钱，那你是不是可以开100多个账号挂在你的电脑里面采集？那你看你今天卖一个东西1块钱，那你是不是卖100个你就有10000块了？对，一个1块钱，啊，你有100个账号，然后各卖一个你就10000块了。这样子其实就是会物价通膨还是什么？那再来是我讲了，就是如果那个官方要告的话，其实那个他们可以告啊，毕竟。你想一下，就是你在看那些盗版的影片，也不是盗版啊，哇，这其实伺服也不算盗版，就是它就是私人伺服器，它不是正式伺服器。不然我那时候也说过啊，我们那时候其实超想直播水蓝魔力的，因为水蓝魔力它的系统也其实做得很好。我是觉得大鱼的魔力变得更多，它就是让这款游戏变更多东西啊！你就想象这只是额外的 DL， 就类似Steam的工作坊，它就只是加了一些模组进去。啊，有些人买单，有些人不买单啊，我就觉得说那就不是魔力宝贝啊。所以就是怕有这种声音出来，我们就是决定就是不实况师傅这东西。因为之前其实我姐也问说啊，可是就有实况主在玩那个师傅。我就问他说：“好，他有实况，
他看的人多吗？好，可能比我还多，对不对？因为毕竟我的市场是麦块跟日马嘛，最近日马是多了啦，多了这个圈子。那如果他今天看的人是300个人，对不对？但是他订阅数只有两三千这样子，那他频道被封，他再开一个频道就好了，反正两三千而已，可能对他来说也不是不好取得啦。但总比我这个12万的被频道被删掉好吧？你懂吗？就是好，今天观看只有一两百，可是我的订阅数来到12万，但是这个被 ban 了之后，是我比较痛还是他比较痛？偷偷说，我的背景就是你说的那边三开挂鱼翅。你在玩御守吗？你要跟我姐认识一下，我姐在玩御守魔力，她就在玩那个啊御守啊。你是说水蓝还是御守？我姐在玩御守魔力啦，那时候就问我要不要玩，我说玩是可以玩，可是我觉得我没有花太多时间在上面，因为那个又不能实况，我就能私下玩，玩久一定会不想玩、啊、哦。水蓝哦，啊、哦，辛苦了。不觉得水蓝真的很棒吗？我真的不得不帮他说话，因为我觉得水蓝他是真的照顾到很多东西耶，而且那时候哈包可以开关也是水蓝那边，我觉得哇好棒哦，怎么可以想到这种东西？逆星鼠宝之后就变成战士宝贝了，之后我都去水平，我忘了哎，好像我那时候就没玩了，因为我觉得 3.0 之后，哎、欸、3.0 再更后面一点，我就觉得游戏整个超级奇怪的，应该说 4.0 开始我就觉得超级奇怪了。因为 3.0 那时候我还蛮开心，是因为有宠物散步跟宠物骑乘，因为会觉得很奇怪，应该说3.0 之后是台湾玩家自己做的吧。我练了全自道奈林奈双百，哇！我那时候每次玩猎人，我都会把那个好像灵巧吧。就每次练到五等就删掉，五等就删掉。好啦，换游戏。十点了。来看看现在的技能还是很惨啊！四等。对，这边还只有快了啦，这个应该下次开台就可以满了。现在平均大概两个小时升一等吧，然后还有风能，大概要在一个礼拜啊才会有两个，反正现在就是每天开一个小时在练等，不然一次练个四小时五小时那太累了。好，你们想看什么？等一下哦，53人，好挂台，拜拜啊。不然开个这个给你们看好了，一下下就好。欸，我想玩 Switch 的钓鱼游戏啊。可是我看就是声音就有两派啊，有人说不耐玩，可是我觉得搞不好我耐玩啊，我觉得啦，然后喜欢就玩，可是可能要买设备啊，就是他有一个那个钓鱼竿，可是那钓鱼竿有人说不小心转太大力就断掉了，就是他的，因为为了要卡那个 Joy-Con 的手把做得很薄，那如果很薄的话，你不小心太用力，它就断掉。哎，等我一下，我去拿，要纸盒那个吗？不是，要那个要塑胶的，它是什么钓鱼明星赛啊，还是什么的？等我一下哦。有两款啊，一款是有那个
它的独立的塑胶的那个把手，就是很像钓鱼竿的把手。可是那个有人说玩起来就是很单纯，就是你不用选对饵料，你只要选鱼喜欢的鱼竿、喜欢的饵，然后去钓就好了。他没有说像我们那时候钓鲈鱼就要用鲈鱼的饵，然后钓竿要用多重还是什么。那另外一个游戏是不需要那个模那个机器，它只需要你那个你仔细好好把前面的说明书看完，就是游玩说明好好看，不然有人说他们就是没有看说明书进去玩了半小时玩不了，那再来有人看了说明书进去玩了五分钟还是没办法抛竿哦，连抛竿都抛不了。等一下，我再插我的屏幕。没留意，有听过一个2020年的，一个2019年的。对，我在 Steam 看上好像有看过类似的游戏，可是我找不到以前的一款游戏，它在 PS 上的。那就是你鱼抛出去之后，你的画面会在饵的上面，所以你的视角在饵上，你就可以看到有鱼在附近游，然后嘴巴马上摇下去的瞬间，就是鱼整个上钩都在看得到鱼。你要来跑暴风眼了？哦，对耶，我想。还要实况跑暴风眼吗？我觉得实况跑暴风眼压力好大啊，可能少捡几个技能被你们会被你们嘴。哦，就是啊，你刚刚少捡两颗了，我是起的考，厉害你实况啊。然后这些其实我都送过了，不知道就是星盘 bug 啦，每周显示不出来。来给你们看看这个 ID， 九天玄女，唯一指定陈夜盟。我把这截图截起来好了。贴在 Sky 光遇，我现在改成这样子，看后面还有什么可以改啊？就是看唯一指定的，啊，不要看到我为什么都不点亮他们哦。我真的点啊，你比如说好，我看，我先点最前面这一排比较快。你看哦，雨林嘛，我点亮，然后阿冰点亮，然后这个点亮，好，我出去回来。YT 没通知是因为跑图看到上线才注意到直播，没事没事，才不会难过嘞。哎、欸，你到底是有缺爱心还没缺爱心啊？你要回答我啊！但有时候我在想说，你到底是爱心很多还是怎样？哎、欸，亮了哎、欸！啊，为什么？啊，我重开游戏。不行，你们不然会觉得说我就是不想送人家火。你很缺，你要不要找其他人啊？找也缺的人啊？不然有时候我真的有时候一天送会送超过21根哎、欸。就是突然会有个就是社团的朋友就加的朋友会说，请问教主可以护心吗？我又不好意思说不缺了哦，我想说哦好啊，就掏出蜡给他。啊，你不是挂台，你猴屁呀、啊？对吧、啊？你要不要问一下有没有要跟你护啊？不然看你也缺心，我又不好意思不回你爱心。我是没缺，我都抖给你支持你。我知道，我知道你是抖给我啊。但是我是说那个啦，一夜月啦，不缺直接讲不缺，大家都能理解。你干嘛？你穷后期，你是不是在偷看我的台？哦，解几张哦。哎、欸，要解几张又不解的，傻小哈？怎样？哦，你毕业了哎、欸？阿长安安。
我有啊，我要矮人面具，但是都被季节先祖坑走不少。哦，我们家到现在才第一次点火，要手机 Switch 接着点，比较不会卡吧？你看不见了，不是，这不是 Switch 跟手把的那个问题，我是我那个，我不管用手机还是 Switch 都会这样子，就是有特定几个，我不是不抱你啦，我在解这个啦，北七哦，抱一下来啊。我又说不抱你，过来，女人过来，手张开了，快点！我只要是，我就固定这几个人啊，每次都会重新显示，所以我那时候也问一夜月啊，因为一夜月也是我点亮了之后又没有点亮了，你看又没有点亮了，困扰我很久哎。官方有在官方 DC 有地方可以回报啊，回报的话就会特别为我处理吗？他会说哦，这名玩家啊有这个问题，以后就不会再出现了，这样子吗？你看给了，我再给他。我如果在那个呢社团里面看到一个人，哇，7000多个蜡烛，2000多个爱心。他好猛哦、喔！我都觉得他是外挂哎、欸，7000多个蜡烛哎，哎，你的兔子兔面具换掉了，虽然我知道你换很久了，之前在社团有看到破万蜡烛的，那到底是不是外挂、啊？应该说是不是修改器啊？基本上我回报都是修复，打中文吗？还是要打英文？打英文我就算了。好了，没有了。嗨，你们好。那时候都觉得很好笑。那时候我的几个干爹嘛，就在我回火的时候，然后围着我一圈点爆爆嘛，就像萤火晚会。然后那时候有几个就是，不是兔窝群的跑进来，然后他就打什么鬼，我也打说你们在干嘛，吓到人家了啦。就突然我站在中间，有5个6个在我旁边点爆爆，因为我那时候回火没看到。然后等切下画面的时候就这样子，如果翻译是好东西，哦，粉丝更是好东西哦。就像这样子，回还火之后，然后切回画面，就看到4、5个在那边点爆爆。上课了，好，阿七，拜拜。有没有在开台？啊，算了啦，没事啦，没事啦，没事啦。没看到就算了，早安。好啦，我要下线了，我要去玩了，有点热欸。就这位，就是这位，这位那天被吓到的，就是他，被兔窝吓到的是他，这位小可爱。对，要一起解任务吗？我解完了啊，也完了哦。按错，按错，北七。哎、欸，晨晨，你是每天可以拿到4颗星是不是？你现在几度了哦、喔？34吧。我来看 Switch 商店哦、喔。噔噔噔噔，应该不会跑出什么色色的游戏吧 ？Switch 哎、欸，是存起来才按哦、喔。
然后哇，一次拿五六颗，太猛了吧？F I S H I N G 吧？哦，算了，不用，应该没关系。哎、欸，这款Steam上有哎、欸，这是什么东西？就是类似这款游戏，我以前玩的是类似长得像这样的游戏。哦，它好像不是哎、欸，对不起。鱼市场啊，这个，那时候刚讲的第一款游戏就是这个，它就是完全就是一个开放水域嘛，像画面看到这样子，你就抛饵过去。然后它在就是有那个重量跟就是有收集控的话，就是可以你比如说魔物猎人大小精，它有说体重越大就是心速越高嘛，你就可以去收集，类似这样。那再来这个就是钓竿，我那时候看到长吉大都从钓竿，我就好哇、哦、好心动哦。那它再来就是上面是强度嘛，然后第二个是那个 power 的距离，有以此类推，就选一个你喜欢的。虽然他这边有写说有没有适用于什么鱼，可是就是看自己啊。就是这款是我想要买的，但是这款有那个绑那个，诶、欸，他也可以用手把玩，但是他也可以绑那个机子。按错了，白痴。哦，啊，这款Steam上也有，这款是。那个抓螃蟹的吧，还是什么？我记得他是就是出海，然后用他不是钓鱼，他是网鱼，就是捕到就是撒网的那一种。那还有，啊，怎么 Tricky Tower 会在龟类鱼里面啊？没有了、欸，哎、欸，没有了吗？好吧，好像没有了。啊，这什么东西？哦，对，就大概是这样子，应该是这款吧，很像呢。好啦，就是想要玩钓鱼的游戏，关掉关掉。来，你们想玩什么？我来玩点赌博游戏好了。哎，泰拉瑞亚打开，哎，死定当掉了。同步云端，去泰拉瑞亚挖挖挖爱心矿好了。哇，那爱心矿靠箱子开，金箱子还1/16的机会才开得到哎、欸。来，猜猜我玩什么 ？Welcome， 欢迎回来。哎、欸，泰拉瑞亚买了之后就没有开过了。我有看到啊，可是你前阵子不是有玩吗？我记得你有玩呢、欸。哦，阿草 ，Welcome back， 拍照奖励零至降为零，简单啦，简单啦，合约，赌博游戏，最近都没时间玩游戏，对啊，很辛苦哎、欸。哎，我最近都没时间工作。啊、哦，好懒得剪片哦。啊，为什么单人游戏开这么久？太气哦。
你没有？我记得有哎、欸，还是你最近是玩，前阵子是玩什么游戏？我记得你那时候好像跟闪闪在玩，不是吗？我会等下去抓奸哦，等下看你的那个游玩记录。哎、欸，好久哦，那种单人反而比较久。哦，星露谷哦，哦，好像是呢。来，快点猜鬼，猜对的话就来打麻，猜错的话我就去泰拉瑞亚。快点，聊天室有没有猜？随便猜个鬼，只要看到有的话我就换游戏。没有猜到的话我就换游戏。看卡住。啊，我们应该直接猜说是什么。什么诅咒之物就好了吼？恶魔是我的，走开！恶魔是我的，干嘛？我吓到了，不是，他怎么在门口？好恐怖哦！门口鬼。啊，确实吓到我了。怎么办？我不敢出去了。啊，来吧。我看一下哦，你魂幻妖、女妖、幽灵，啊，你们每个都猜一个好了啦。好，出发。好像没韩文呢，不会是恶魔哎？哎呦！鬼魂笔记，来，我们已经缩短了距离了啊！来，刚刚猜什么的？换妖的死亡啊，换妖的变掉，棉被帽变掉。幽灵的啊，幽灵还有机会，巨灵的变掉。我们缩短了证据了，我们好棒哦！为什么会是赤鬼？赤鬼刚刚。刚是因为那个吧，因为玩那个乐器才出现的啊，我还是只是猜，好吧？哎、欸，很难呢，如果都没证据的话，恐怖、哦！白鱼猜女妖是不是？好，就女妖喽。哇！不过风冷月如果是门口鬼，我本人会疯掉，我也会疯掉。不是，我想说平常转的时候都没有灯在闪还是什么，突然灯闪一下，说不对，门口在门口是不是？跑掉。幻影。太棒了，没人猜到幻影。哎、欸，有吧？记得哦，没有。幻妖，
啊，我刚刚应该拿照相机照他的哦，可恶。说不出安全说话，有一点习惯。通口是什么？好啦，来，我们继续介绍一下《泰拉瑞亚》这款美丽好玩的游戏。哦，你们昨天。诶，没有啊，是怪人自己昨天打完那个哦，眼球哦，然后谁，西敏打完吞噬者，诶，你们会不会想要打那个啊困难模那个、啊、专家模式啊？我是说西敏怪人啊，他们也不在哦，通口白痴哦，然后通风口，我想通风口是什么鬼？算了啦，他们新手还是不要欺负他们好了，我们就直接劝退不玩这款游戏了。但其实它普通难度跟专家难度有差很多诶、欸，我觉得比如普通难度是十的话啊，专家难度不是20，然后可能跳40、50，那大师难度又在往上跳。要说你们有试过打那个吗？刚刚我说你们有试过开一个专家难度玩玩看吗？要开个新角色哦，不能开旧的角色进去。因为如果他们进度再下去的话，他们进度一定会比我们还快嘛。还快的话，我就有点难教他们怎么玩这款游戏。好，挖矿区，挖矿区啊，不对，昨天有人教我。远古头盔，昨天有人教我那个不是用法杖吗？我去查一下，因为那时候可能我看错了，他那时候意思是叫我去用再生法杖敲嘛。我想说，哈，没长大的也可以敲哦、喔，就他意思是说要长大才能敲。我说，我靠，那我知道啊，专家加大地图那死死，那一定死哦、喔。在昨天九口的问题没有解决。再生法杖。说不上爱，别说谎，有一点喜欢。没有专，我再讲一次，专家的卖点就只是他多了宠物跟坐骑。就是有些 BOSS 会掉特定的坐骑或宠物，大师啊，那专家的话就只是卖点是多了一个那个奖励袋，就是不用说，比如说你们今天打眼球王，三个人要平分眼球王的东西，啊，专家就不用了，专家以上就是他有奖励袋，那奖励袋的话就是每个人都可以有，不会吵架。所以那时候谁九口昨天不要做装备，怕不够嘛？我说怎么会不够？每个人奖励袋开一开一定够啊！现在黄昏了吗？啊，不过是我讲真的，啊，我把花弄出来了。等下，今天下午，对啊，花开了啊。哦。然后再来是，其实简单模式打完肉墙之后，难度又再上升一个阶段。它、啊、难度上升甚至是有点夸张哦。
哦，这边就有两个工作台。上的台上，啾啾啾啾。我不行啦，我不行啦，我撑不住啦。来不及滑啊。然后普通难度红色也比较快一点，我坚持不住啦。鞭子挺推荐的，我在想啊，好吧，鞭子，鞭子啊，因为那时候我在想说我要直接用现在的鞭子，还是等到后面可以做可以用的时候再用。我看一下哦。因为我想去抓，不抓啦，挖那个嘛，预言锭去做小鬼手杖。被黑要死哦！欸，我好像也可以做了。啊！不行，我就算死也要敲一个种子回家。好了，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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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哦哦哦！死了，好了，欸，要死哦！我想一下，哎，啊，还是流星，流星拿来打那个打王再用好。岩浆地图上好 3D， 它的建模就怪怪的啊！耶，yeah ，拿到了，拿到了，可以批量生产了。耶，yeah ，好，先放回去。然后主要要拿这个啦。好的，后来发现这海鲜大餐真的好棒哦！我竟然刚刚忘记吃海鲜大餐了，哇，太扯了吧！因为其实之前都不会来做这种东西，感觉做这种东西好浪费。这是啥？惊鸿鱼。这是啥？雪雕。啊，应该叫他。兔兔对不起了，但是我可能需要兔兔帽帽。哇，这个其实建筑起来有点可危险。
对，这就是我担心的。我那时候才把这个拆掉，我想说要怎么，因为有时候回来之后直接跳起来比较方便，外面都顶头。话说我们下一季，有，我已经有在讨论了。他们有些人已经决定好了，啊，我还没啊。我想说，最后真的没有，最后还有位置，我再跟他们抽。没有的话，大不了自己买。那我需要加一，我本来的机票主退有，当时我感谢支持，连续两季机票都给我，下一季就没有了。哦，你可能要加一哦，看一下哦，或是也可以，在这里吗？啊！不然我跟你组也可以啊，就是我提供机票给你啊，不然你一直给我爱心。啊吧吧吧吧吧。因为不是要送。这种东西你好友数要解有点高吗？我是用新换机票。你说现在吗？现在你想要用新换机票吗？啊，他说这就不是抖内了。机票不用，我机票不用，再问问看吧，反正现在托人还蛮多的。因为当时其实大家都凑的差不多，就发现说有人，可能有人就突然就是没有在玩还是怎样。哎、欸，我好像可以下去打、欸。对 ，OP 诶。彩虹枪，我把彩虹枪，这叫什么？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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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OP 流星枪，嗯，这两边就不同高，快气死了，这样就不能从左射到右了。机票不用解很高，视力品才要哦。还再多打一个给他们。要票吗？这没有多的。哎呀，那可以啊。安利要不要跟晨晨解锁？哎、欸，为什么你有多的啊？你是跟谁？还有谁？
还是先给我，不用啦不用啦不用啦，我一定凑得到啊，我可以捡剩的没关系，你们先弄，我是怕你们每个都想要跟我凑，就凑到明明就有人缺，结果硬要先凑给我，结果不好弄。帮我现在开游戏啊，利恩跟晨晨，哎呦，这个可以给小鱼了。这个是婚纱新娘，打他一定会掉婚纱，还是番茄想穿这一套、啊？他有新郎哦，但是我不会穿。看婚纱，啊，给克洛伊穿好了。啊？啊，这掉率真的是好低哦！就想也是啦，还好你拒绝。你说想穿的话，我会吓到。啊，就是抱着你是说不会想穿的心情才在讲这种话。还好你不是说什么教主要穿新郎我就穿之类的哦，还好，好加在。哎、欸，掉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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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yeah, ！有了有了，番茄可以给你了，再打一个，白雾掉了。对，晚上没事做，我们可以打打喜悦。我穿新娘，你是在讲啥小？你是在讲啥小？欸、对，我去楼下挖个时钟好了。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嚏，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我半夜被手吵醒，啊，那是因为我关心。常常想你说的话，不是别有用心。明明很想生气，却又止不住火气。在你的心里，我是否就是唯一？爱就是由我缠绕着你。Oh baby， 啊，对对对对，我们刚刚不是稍早有聊那个吗？我们新北市长。对不对？那这首歌是新北市长的歌呢，侯北北有没有？侯北北，情话多说一点。有侯北北，好、哦、幽默哦！哦，繁星好好笑，好好好好好。哎，番茄，你之后钓到的几种鱼不要卖掉好不好？就是你钓到这种蓝色的字都不要卖掉，可以卖白色的字，蓝色的字都留下来。你看一下，为什么嘞？你看一下哦，这些料理还有的材料是蓝色的字的。你昨天补血补很快，这些都是用蓝色的鱼。对对对对，我现在跟你说，我因为昨天要跟你讲到忘记。然后阿长，你的叉 D 是什么意思？戳到你笑点了吗？没事啊，嗯，因为我也是很后面才开始要习惯吃东西。侯北北有戳到对不对？那还有一首王心凌的歌，你知道灰姑娘的眼泪怎么唱吗？
就是夸什么踹灰姑娘的眼泪就像流星坠落海底通到心底，对不对？我觉得他的歌每次都有提到他的英文名字啊，他不是叫心底吗？所以那些歌其实很多都是写给他自己唱的，就往心里微笑哭泣，然后再来繁星会有你，没有啦，他就是有些他的歌很多都是那个写词的是写给他的。那下一季季节好适合直播啊，一定满满精华。也只有前面吧，后面可能就没有什么精华啦。没有啊，刚刚讲的那个是，等一下哦，我的掉线这里。我刚刚提到什么东西？不是侯北北，哎、欸，等，来，这个是，这叫蓝色水母啊，这个它是鱼饵，但是它也可以拿来那个。我等一下做给你们看，它其实蛮稀有的。对，灰姑娘的眼泪，就是有人听过这首歌吗？就是灰姑娘的眼泪就像流星坠落海底，痛到心底。这个，然后它里面有一段歌是，最后终于明白现实中的无奈。然后现实中的无奈被人家就是空耳写成城市中的无奈，城市中的无奈可能就是那个疫情爆炸，有没有？啊，算了，这首歌其实很，这首歌没有到很多人知道，这个我知道。它不是洞穴鱼，下去掉好了。好喜欢这种谐音梗，我也喜欢啊，我也很喜欢你啊。这首歌很久了，很久啦、啊。这首歌是2000年之前的歌哎、欸，2001年吧。有了，回家。真那要。不对啊，萤火虫嘞！对啊，萤火虫嘞！2003第一年哦，对不起，记错了，王心凌，我对不起你。然后其实那时候是《闪耀2004》吧，还听到那个改编版的，怎么一块钱？这是什么东西？完了，我是假粉。
我要去买一下。然后其实那时候协约应该来这边打的，来这边打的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可以打那个企鹅的套装，有企鹅帽子、企鹅什么鬼的。一等早安。料。嗯。整理一下哦，什么没有用的，掉了，掉了。嗯，攻高。哇，你看右边。右边的哇，这些瓢虫，挂台出门送货，好的，好的哟。通通变成钱的形状吧，瓢虫们。好，我们想一下这套要怎么送给。你先放这里好了。因为泰阿瑞亚其实角色穿起来手臂超级粗的。所以我不是很喜欢穿这个。嗯。通通变成繁星教主的形状。什么东西啊。去帮小鱼钓那个好了。但其实根本不够用啊！哎，怎么会有暴力计时器？暴力计时器，喷出地，哇，满了哎！那要开个箱子。开风雷。哎呀！抓！钱抓！钱抓！通通都变成钱吧！瓢虫能做幸运药水？哎呀，我知道，所以应该是要喝幸运药水，再血月狂 K 狂敲是不是？狂 K， 对不起，狂打怪嘛？很小泥土，有泥，我没泥土。降低一格吗？看一下哦，别那么高。哦吼吼吼吼！怎么还有那么多？好多好多钱，好多钱，好多钱，好多钱！一万早安。不懂这游戏幸运能干嘛？我看一下维基，他是说可以增加流浪商，不就是旅商过来的那个几率，然后打怪掉、打宝掉的东西。有很多很奇妙的隐藏设定，要不然就是夹子上来的那个机会。啊，遗忘你早啊，遗忘！哎，靠靠靠靠！啊，开始我们的道路规划。有事要去忙，先离开了。好，不了，一万拜拜。棉被猫拜拜。又有蝴蝶，欠抓。
我们那时候本来地平计划是水平线要一致，但是发现说有些可能像这样这么低的，像平的嘛，然后这边太低了，没办法，我们就妥协，就是好平下平上平下平，只要走路是平的就好了，妥协了。好，先继续挖一下楼下的东西。看一下这游戏看起来好像牢笼，没错，因为防止他们乱跑找不到人，所以这样一个一个关会比较，就像村民交易所啊，每个 NPC 有他独特的东西啊，有时候他们可能乱走在一起，你玩麦块的话，他们走在一起会怎么办？生气啊，生气就会想要打人。看一下哦，啊，可以扔了耶，好，好，战力，哦，是这个哦，你就不会吸引到蠕虫哇，好猛哦！等一下，我整理一下哦。有些其实附魔很棒的，我舍不得拆，都我自己弄出来啊，笑死！哈哈，笑死，哈哈。没人进来，等一下哦。大概这样吧，卖掉。啊，忘记不能回收了 ，QA。我看到回收讯息了。一万呐、啊！我想要音乐怎么说？一万，我学得很像。好啦，一万，我们两五分钟后回来。啊，一万被禁言长老给禁言了。丢丢丢，没事，五分钟很快就过了。没事的，一万，不要难过。哦，对，还有说什么打那种特殊掉落物的机会加倍，我说幸运，怎么了？没有没有没有，没事没事没事，他只是忘记了，他等下就想起来了，遗忘只是不小心，他只是睡着了啦。我刚想说，哎，不对，我好像学音乐学的有点像。嗯，看一下哦。然后锤子啊，锤子是可以把它锤成这样子，斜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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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完美，完美，完美，看到？是忘记还是害怕想起来？忘记啦，因为。你要想一下，就只有这一台有这个很击败的规定，人难免会有错嘛。但有些就是将错就错啊。我在想，干脆再高一格哎、欸，不然下去又要再掉哦。伯伯早安，看一下哦。那我现在要干什么嘞？啊，刚刚干嘛去了？砍个木头好了。
哦。OK， 然后我看一下哦，我想起来了啦，我是要那个啦。话说教主魔力后面，你可以带我二伐木一技去练功吗？应该可以吧？应该可以吧？可以吧？我要去钓鱼啊，恭喜啊！那些年错过的待遇，哎，这边有骷髅鱼哦。好啦，带个手手钓饵出门，我们去帮小鱼钓翅膀。破猫头鹰，对，大家有这个平台之后，星星可能就不会掉在地表上面了。我们要上，要的话要上来捡，所以其实。后面星星可能会稍微缺一些些，就是因为上面这个平台害的。你就不用五开了，你就五开啊，反正你上班可以五开啊。哎，有听到流星的声音了，又掉到上面来。哦，原来这边有啊！小鱼很努力在钓，钓竿，渔夫，绳子，好，开钓。啊，好，小鱼现在应该是躺在床上下不来了。
疫苗的副作用应该差不多了，搞不好他没副作用啊。那昨天症状目前就只有手酸。我刚刚想说等十二个小时后看看吧，我之前是没有状况啊，结果就那时候是晚上开台开到突然有点发烧。地下洞穴，蝙蝠鱼，商店，应该这样吧。好，这里有吗？蝙蝠鱼没有，再穿一次。肉后最怕遇到，这是捕到丛林，从捕到丛林。肉强后怕的就到，我捕到丛林什么东西？肉后怕的到，你再讲什么？你再讲一次好不好？好好打，好好打字，看不懂。哦，蔓延到 哦对啊，我怕的还很多哦，讲到后面还要再喷那个环境喷雾剂，我就觉得好烦，每次玩最烦的就是喷那个东西。天气收音机，啊，我想起来我要做什么了啦。铁链，然后，还要敲祭坛，那个要肉强后啊，还没到啦，还没到，没办法敲。还有什么东西？香刀，制作。白痴哦，目前有在玩钓鱼。哇，制作。看我缺啥，看一看。制作这个。哦，是要金表哦，白痴！白金，是那个可爱小史莱姆，对。
想说不对啊，啊怎么做不出来？黄海菊，有了有了有了。有了，寻求定位，卖掉卖掉。目前看到的宠物最喜欢小史莱姆了，没有没有，那是因为克苏鲁跟眼睛不可爱，你蜜蜂也很可爱啊。我们不然我们今天要打蜜蜂啊，准备一下吧，看一下再来嘞，制作，这是哪？杀怪计数器，看我忘记这只又是打什么了啊？这个是打骷髅头，要去打那个地牢的骷髅，对不对？我的记忆力还不错吧？哎呀，那就插骷髅头，我们就可以去做手机了。但我还是很棒的嘛，爸，没事没事，一定是好不好？哦对，一定是骷髅头。我在担心说我们沙子是不够多。哎，做一下。哦，是水瓶哦。哦，瓶子，瓶子。是不是应该做个洗手台啊？我觉得洗手台不是旁边就可以放水了吗？嘿、欸、嘿，喂，哦，这个好了，可放置。好了，我们已经做了一些东西了，可以放怎么样了？来，过来。啊，看一下哦，丛林草种，方块类。啊，我们还要挖深坑，哦。是啦，我去查一下好了。哦，抱歉，文宝，
怎么不太一样？哦，小鱼，你中错了，丑。我想一下哦，做个洗脸盆给他，然后他喜欢什么？琉璃台，玻璃水槽要水桶，水桶再加玻璃，可是他是要那个吧，玻璃包玻璃的，包玻璃，欸，我用史莱姆方块啊，史莱姆方块工作台，哦不，不笑，哟，别吵。哦，啊，铁桶就被他收走了、哦。我觉得应该可以吧？哎、欸，对，可以，水瓶，然后瓶子放地上。想一下怎么美妆啊？啊不是装饰，这边酿造台，小鱼应该会很爱我。我放这边，然后打开放里面。再来，我想一下哦，嗯，什么？花冠啊，泰拉瑞亚的对不对？不，东石大的对不对？还有啥子嘞？看一下，安安你好，你好安安，等一下哦，应该没了吧？好啦，我们的爱已经差不多了，已经够了，够了，够了，够爱，够爱。石头还残留，你为我擦的指甲哟。一万还在吗？没想过，你好像说过，你和我会不会有以后？啊，好的，那再来，还有什么啊？下面挖一下，啦啦啦啦啦啦啦！啊哒哒哒哒哒哒！哦，好烦，好烦，好烦！哦，好烦，好烦，好烦！哦。这是泰拉瑞亚，泰拉罗瑞亚是谁？是泰拉瑞亚，没错。啊，罗瑞亚是谁？我不知道，应该是蛮好听的。罗瑞亚，
打错了，没事没事没事，没事啦。好不好，罗瑞啊，这个人啊。敲敲敲！哎呀呀呀呀呀呀呀！好，那再来继续敲。敲敲敲敲！那关于坐骑啊，会比较好看的，就是要都是要在那个打完那个啥，地狱之后了。很多坐骑都是地狱之后才会有。格罗瑞啊，就说一定会有啊，都有人叫繁星了，对不对？是那只兔兔好可爱。我们如果像这个吧，这个怪物图鉴进度啊，再更多一点点的话，可以解锁一只很像皮卡丘的兔子。我忘记是什么条件到，反正条件到了就是可以解锁到一只金色兔子。那它就是。也就是皮卡丘啦，他在瞬移啊，在做一些事情的时候会用闪电般的速度瞬到你旁边。这个可能要再找一下，看一下那个杀怪计数器哦、喔。你们很无聊啊，那我也没有办法。问一下哦，看一下。哒哒哒哒哒。既然你想分，没有理由我在哭撑。我还不够好，抱歉，我不否认。杀怪计数器，对，就是打地牢的骷髅掉的，所以。我们今天要嘛打那个骷髅，要嘛就是打蜜蜂。啊，我去挖个时钟回来好了。哔啊！怎么办？我原本想说等到有那个蜜蜂套装再改那个蜜蜂套装，可是听你说有击退范围50%的，我又心动了。心动的感觉已经如此的强烈。等一下哦，欢迎来到地狱。中是哪一个啊？我看到了，看到了。
这个摆在家里虽然有点恐怖。好了，就可以显示时间了。那再来我看一下，还是可以用史莱姆做制作史莱姆粘衣。不觉得很可爱吗？我真的很喜欢史莱姆的东西。时钟、铁、玻璃、史莱姆方块、史莱姆方块、史莱姆方块。反正后面我会想办法弄出那个史莱姆雕像啊！啊，对啊，我们在地里太少遇到雕像了啦，要有史莱姆雕像。然后铁玻璃是不是铁跟玻璃？玻璃方块，break down break down break down break down， you hey little evil mining， 啊，制作铁玻璃。呢、欸？铁波啊，铁，铁，坚定。还没帮结果掉到手镯，没有，这其实没有影响，就只是跑速快或慢。每个钓鱼点放一个，让小鱼知道哪边几点呢？来，贴心的教主上线喽！来这边他就知道几点了啊，虽然后面会有时钟啊，但是现在还没有，所以我们先来贴心一下，一起心电心，好，改变一个。不啦，等下空岛一个，好，你知道那个角镯你也钓不到，对，就算你钓到了，你钓到也不好出，对不对？那你知道那个角镯以前是只能在开箱子开到的，就是丛林的那种放在地上的箱子。你要角镯的话，就只能从那个箱子开，所以以前是一直拼命开地图去刷，超难的。那我们的月光草长大了，因为月光草只有在下雨天才会有，所以下雨天采月光草。我记得黄菊也是啊，没事哎。嗯嗯嗯。好，还要跟然后月光草。月光是晚上啊、哦，对，黄菊是下雨天。走，好，先这样子。月光，好了，回家。啊，地牢在这的话，哇，那其实这个金塔建议放在右边会比较好。你看，顺过来之后就可以来这边了。我之后再帮他移位置吧。之后金塔
还是做个传送门啊，那个也要很往后面。哦，麻烦。啊，我们先来做那个好了。我记得要布料嘛，哦，战力。哦，方块。没。啊，黑曜石嘞 ？Excuse me。哦，怎么在这里？黑曜石。啊，还有那个组织样本制作，看一下哦、喔，对吧？五个、十个、二十个，好，二十，好，十个，好，做十个。30个组织样本，来这里，我真的第一次做这个、欸、因为之前都直接换流星装再打，那我是不是要放这边？阿威，你回来了，嗨，然后可以再召唤一次。美眉二阶，药草杂物，然后黑曜石方块，好，召唤装 ，Go Go！ 好，钓鱼 ，Go Go！ 地下苔原，小事。小鱼早安，不对，怎么称呼 ？Joker 早安，那个气势万钧的小鱼早安。渔民袖珍宝典，来一个啊！完了，今天实况到这边好了，因为又开始热啊！才不是装可爱，是有点热了，不是有点热啊！哎、欸，等一下哦、喔，我想一下哦、喔。我觉得可以吧，太可爱了吧！这个叫什么？有什么可以称呼这个的啊？这叫什么？什么生命什么的，有没有？生命的伟大，还是这边其实可以敲掉、欸，然后改那做那个叫什么？矮人如果从这边走的话就可以，可能跳一跳跳到就会死掉，就这样。
然后可能这边再挖一下吧。好的，矮人陷阱完成，花园侏儒陷阱完成。好，这里。然后，啊，你看，我看，来来来来来，哎、欸，有没有死掉了？以后就可以来这边搜刮、搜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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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花园精灵了。繁星怎么那么聪明啊？没有啊，其实这个东西是我那时候在隔壁钓鱼，就想说啊，可以来这样干呢。啊屁啊！啊！完了，生命就是这么的，这么弱小。哎哎哎哎，击退嘞！说好的击退嘞！极弱的击退力哦哦哦，还不是这把是不是？好啦，那感谢各位，那我们晚点如果小鱼醒了，或者是反正今天目标就是要打蜂王嘛，蜂王跟那个什么我想打，就是我们的这边这路上应该还安全啊，就是到这里地牢的 boss 跟蜂女王我们打一打。做装备就可以准备打地狱了。其实一天一只王应该不太可能，因为地狱打完之后要一天一只王太难了。那是鞭子吗？对啊，你喜欢吗？来，修口跟你说，如果你后面要走召唤路线的话，这个商人他有卖这个。鞭子就是前面它有那个增加召唤物伤害的，欸，那再来是就是你鞭子所达到的目标，啊，你等一下会看那个怪身上会有个白色圈圈，那个白色圈圈一出来就是你的召唤物会集中先优先打那一只，去找一只找怪哦、喔、找怪哦、喔、有没有怪啊，应该会再去找一只做新的鞭子啦。像Joko喜欢鞭子吗？看哦，我鞭下去，有没有一个白白的圈圈？然后他们就优先去打那个。像比如说今天有两三只虫同时冲过来，那我就可以集中打这一只，那怪物那个召唤物就不会分散的打了。要加蜡烛吗？你说水蜡烛吗？还是什么蜡烛？啊，对对对对对对对，那个谁，利恩跟晨晨，你们现在上光遇，丛林边好像比较强。好，我等一下再去换。感谢新化。可以趴别人，可以 PVP 啊。今天晚上你再把 PVP 打开，我再来鞭你看看。好，那个我们先换游戏。那个利恩跟晨晨先上线，等一下传我。Joko 你今天休假吗？还是又在上班偷看？你不要，你不是喜欢被打，你喜欢打人哦？啊？对啊，现在可以吗？现在方便吗？利恩不是在开车吗？哇，那你们要怎么办？还是晨晨你贴那个，你贴在这边应该可以，不知道啊。我想一下怎么办哦。又只有在怪中间吗？对，它是一个类似准心的东西啦。
你停了，好，你先上线，晨晨你也上线，我们去玉镜面交。哎，对，我到现在还没有找机票，我等下去找一下。我就说有没有人机票有位置的，那我就自己买了。你放假？哇，不着这样，不然继续玩。你不要又放假，结果又去吃晚餐，吃到很晚回来哦。太下棋要关台了。好，晨晨过来，丽恩也过来，我等一下冲个澡，好热哦。然后有好消息是我嘴巴的破洞比较小了，但还是很痛。You hate it, go equal my knee. You hate it, go. Can't it, canning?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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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晨晨第一声，晨晨第二声，我们好像不在，来吃包子吧。要包啊啦！啊嘛嘛嘛嘛嘛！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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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晨晨不在。你有多季票啊？你要啊？你说下一季吗？不是这一季耶，下一季的呢？已经可以先买了吗？不行啊！下一季为什么你会多？你是说你自己买一个，然后多两张吗？江大头出现啦！那个江大头怪人应该是睡死了，还没出现。对，你那个晚上开台的时候可以来打个招呼。江大头，你现在在我们这边很有名哦。各位，江大头出现啦，跟江大头打声招呼，快点快点。快乐分享区，分享一下。大头出现啦，没有啊，你就是你跟怪人是朋友，买团的，什么是买团？什么意思？好啦，那个晨晨有出现，我再叫你们来。上次悲凶出名的啊，不是凶出名，而是你愿意跟怪人当朋友，没有啦。二季没用完，转成夏季的，啊？会这样子哦？那所以可以自己买一个三人包，然后三个季节这样自己用哦。哦，有风铃的声音啊！上次说话感到抱歉，没有啦，没有啦。我上次其实不该这样对你，不过那一天是真的我太热了，然后因为你讲话太跳，我真的没办法接到。送人只能送人，哦，好啦，那如果你愿意给我的话，我可以收哦，我可以很勉强的收下来哦，因为不同的个性。应该说，我这边的个性可能都跟我比较契合。那突然来了你这个一个比较，你知道吗？就比如说我不吃香菜，对不对？那突然来了一个香一点点的香菜味道，我就会受不了的一样。好啦，那个游戏要几多钱？这个游戏不用钱，但是如果你要长得好看的，可能就是要花钱。免费的最贵。可是买了机票好像不能再买了齁，就只能买送人的票啊。
懂那感觉，对啦，先跟你也跟你讲抱歉了啊，对啊，你就是只能买赠送别人机票的东西。欸，你是谁？我长得跟哦，想我长得跟利恩一模一样。那晨晨不见了，可恶！好啦，反正距离下一次还有两个礼拜嘛。欸，明天就可以再解新的任务了，明天就可以买花花了。这个两天后哦，是两天后。你有时候会这样，没事没事没事。好，那反正还有二十几天，晨晨一定会出现啊，再看到晨晨跟他打招呼。你可以考虑买了，买什么？你是说直接买赠送别人的票，然后买起来吗？那就可以送给我了嘛，这样子吗？没有，因为我现在没有找到，还没找人，我不可能找不到人，只是我想说你们兔窝的有办法就优先先找一找。哎、欸，叫当时就有几个已经没玩了嘛，对不对？就比如说当时如果有15个人入坑，剩下玩的只剩下10人，对吧、啊？想说你们先优先去找一找，我再捡剩下的就好了。不然每个都想跟我挤，就看到像比如说西敏没有人跟他合，对不对？只剩下西敏没有人跟他组到三等票，他又很难过。我想说，那就优先让西敏。你不是跟利恩拿了？我想说，我就说我捡剩下的啊，如果有的话我就拿、啊。这有 Q 版的原神风格，说什么呢？是原神抄这款游戏好吗？不是抄啦，就原神有把它的元素有拉进去，还有回能呢、欸。三人票会不一样，什么意思？价格会不一样啊？三人的话会省下一些些钱，所以当然买三人会比较好。因为原神就是也是缝合怪游戏，也不能这样讲，因为有人在玩原神，就是原神都会把一些游戏的元素拉进去，也没有说不好啦，就是会有比如说好，你今天就只是平常喝绿茶，但是又觉得珍珠奶茶的珍珠很好吃，就会蹦出了珍珠绿茶这东西。又是谁？又是一只？你是谁？你谁？没看到。玩这个轻松多了，原神难控。欸，你要想一下哦，至少这款游戏你不能打怪，你被怪咬就只能赶快跑。欸，好啦，那来抱抱吧，来抱抱。拒绝在哪里啊？哭。啊，点不到啦。要爆啊！啊，要爆啊！我每次都找不到拒绝在哪里，我拒绝在很上面吧？哦，这里，这里，这里。操你的，点不到，白目番茄。嗨，你好。这个小刺猬是一直都给我爱心的啊，抱抱暖心，我就很喜欢抱抱啊，每次看到人跟我掌手就直接冲过去抱。傲娇，你是怎样？你现在是真的对我没爱了是不是？我都没跟别人穿这套衣服，就只跟你穿。你最近对我的攻击越来越凶了，我好怕哦、喔，是不是没爱了？我好难过、喔。所以我都找佩佩，明明我就有先问你，
你就说我都去找佩佩。明明就不是那样子的。刚刚是这个面具吧？啊，哭了哦。好啦，那我要关台了，感谢各位今晚收看啦。好啦，利恩开车，开车，开车小心一点。那拜拜喽。嗨，小龙，你是妹子哦、喔。连结我下载不到，你就搜寻 SKY 光遇啊就有了。好啦，如果是妹子的话，那再多拜一下好了。再来，我还要天乐乐啊啊，对啊，天乐乐啊。那两个装可怜的，那我先买机票好了，也不用，谁是妹子，你不用太早买啦，他活动结束后，然后会有几天的准备时间，然后季节快开始的时候也会卖票。等一下就进兔窝，你要现在吧？不是你要进的话，我还要跟那个小帮手说一下，你就可以，至少有可能今天会进的、啊。我准备出门出资，那你要不要晚上再来加会员？不然你会空大哦。呆鱼不理我，哇，还是李番茄。呆鱼，你是不是最近马同学常找你，或是番茄常找你？我们已经没爱了，对不对？呆鱼，是我繁星啊，你的教主啊，不要忘记我啊！哎，现在没什么人开台、欸，抽。阿静有开，可是他没有开那个，哎、欸，你怎么上班在偷上？好了，抱一个，耶、yeah ！看一下哦、喔，飞吻，晚几天再来，你可以等活那结束再买啊，不要那么急，好吗？你想一下，还有彩虹日的东西要买给我、欸，哎，绑匪有绑匪。嗯，已经开始陆续都有白消头了啊，但是我是不会换的，除非下一季有梦幻联动繁星的发型。这一季季节没送，你还有几张啊？利恩还有几张？好，拜拜，拜拜，所以多了张哦，感觉这个月要买东西很多了，对啊。好的，那先这样子了。现在很需要联动哦，你看，有个兔耳发型跟繁星的头，然后披风我自己去设计，啊，披风一定上面的图案是包子的图，只是下面那些六翼跟十一我不知道怎么设计。好啦。大家来挥手挥手，快点挥手挥手！除了利恩要开车，大家挥手，挥手挥手。然后那时候佩佩就一直说要在开台的时候挥手，一直挥不到，他快哭了。哎、欸，这样可以一起挥。嗯，小燕拜拜。哎、欸，佩佩早安，早安早安早安，要不要上来挥手？快点哦！等你挥手完，我们就可以说拜拜了。好了，那个要说晚安、要说拜拜的，打在聊天室，我要一个一个道别，不道别，一个说感谢啊，感谢辛苦了。那学生的莉亚、阿西亚，拜拜。你家有养兔子？现在没有养，兔子在点点家。哇，看一下哦，好，开始。
啊，以心血晚安，拜拜。然后黛鱼拜拜，李密拜拜，梦音冰蝶拜拜，老君拜拜，杨韵拜拜，盼盼拜拜，包包拜拜，月月儿拜拜 ，Joko 拜拜 ，T T S Suki 吗？啊，不会念，对不起，拜拜。无名拜拜，心动轨迹拜拜，佩佩拜拜，李怡真拜拜，小燕拜拜，江大头拜拜，辛苦了啊！记得晚上再来哦，怪人会想你的。那、啊、番茄拜拜，陈希彤拜拜，吴怡拜拜。好、哦，没人喽。心动轨迹干嘛？再一次哦，好，拜拜，萝卜拜拜 ，D O E T S U O U 拜拜，刚来就拜拜，没办法，太热了，会死人，会死人，一灯上了。哦，几点哦？可能会提早啦，可能六点七点吧。今天 Joko 也在啊，想说小鱼也休假，看怎样。那番茄如今天没开堂，我可能就六点七点就可以开了。我再问问小鱼的状况，然后如果手太痛的话，就算了。好啦，这样啦，那拜拜，拜喽拜喽。我还是看一下有谁可以带看看好了。通过课啊，今天没看到伊莲呢，好难得哦。嗯，好累，可以了，可以了，放下你的手，放下你的手。即将直播，即将直播，什么都是即将直播哦。好啊，没人开台，没人可以倒，好了，没人可以倒，那各自解散啦、啊。大家晚安，拜拜，拜拜，拜拜。